你是否也曾这样？你拼命地想要得到一样东西，可能是一份爱、一个机会、一笔钱。于是你开始显化，你用尽全力去正面思考，你每天对着宇宙下订单，把自己的脑袋变成一台24小时运转的许愿机器。但结果呢？那样东西却离你越来越远。你越是用力，就越是感到无力；你越是思考，就越是感到焦虑。如果我现在告诉你，通往丰盛的真正钥匙不是去想，而是停止思考呢？如果成功的秘密是想得越少，得到越多呢？我知道这听起来完全违反直觉，但请给我接下来的时间，我将带你潜入意识的深海，去看一个可能会颠覆你过往所有认知的真相。在正式开始前，请容我介绍一下自己。我叫艾菲。在踏上疗愈与灵性探索这条路之前，我的脑袋也曾是一座最喧嚣的战场，充满了对未来的忧虑和对自己的批判。直到一次深刻的觉醒，让我们明白，我们此生不是来这里受苦和证明的。我今天在这里，就是想与你分享那条我亲身走过，从挣扎到心流的路。我们一直被教导思想具有创造力，这句话没错，但我们却误解了它的用法。我们以为只要把负面思想换成正面思想，一切就会好转。但今天我想提出一个更深层的观点，问题可能根本不在于你思考的内容是正面还是负面，问题在于思考这个动作本身。这个持续不断想要控制和计算的行为，就是搞砸你振动频率的元凶。想象一下，你的身体是一台精密的乐器，而你的心渴望奏出名为丰盛与喜悦的乐章。但你的头脑，那个过度活跃的思考者，却像一个紧张兮兮、从未学过音乐的指挥家。他拿着指挥棒，对着乐团大吼：用力，再用力一点，你们必须奏出喜悦的声音，1、2、3，给我快乐起来。结果会是什么？只会是一片混乱刺耳的噪音。因为丰盛、爱、灵感、机会这些美好的事物，它们的本质是一种流动的能量，是一种接收的状态。它们无法被思考出来，更无法被强求而来。当你处于思考模式时，尤其是在思考如何得到什么的时候，你的整个能量场是紧绷的、收缩的、索取的。你就像一个紧紧攥住拳头的人，即使漫天都是黄金雨，你也一滴都接不住。而当你停止思考，进入临在和心流的状态时，你的能量场是敞开的、放松的、给予的。你张开了双手，整个宇宙的丰盛才能顺畅地流经你。那么，这个喋喋不休、让我们无法安宁的思考，究竟是从何而来的呢？请你和我一起做一个有趣的想象。想象一下，你的大脑是一台出厂时就预装了一套古老操作系统的超级电脑，我们叫它原始人安全系统 1.0。这套系统在几万年前被设计出来，它的核心指令非常简单，只有3条。第一，待在山洞里，外面可能有剑齿虎，很危险。第二，重复昨天做过的事，因为那样能让你活下来。第三，所有不熟悉的、未知的事物都可能是致命的毒药，必须先启动最高级别的警报。在那个茹毛饮血的时代，这套系统非常有效，它保护了我们的祖先，让我们得以存续。但问题来了，几万年过去了，我们的外部世界早已天翻地覆，但我们大脑深处运行的很大程度上
依然是这套古老的原始人安全系统 1.0。于是当你今天想要创业，想要告白，想要搬到一个新的城市，想要追求一个看似遥不可及的梦想时，你的原始人安全系统立刻被触发了。它无法分辨创业的风险和剑齿虎的威胁有什么不同，在他看来，这一切都是未知，是危险。于是他立刻拉响了警报，而这个警报的声音就是你脑海里那些永无止境的思考。万一失败了怎么办？别人会怎么看我？我真的有能力吗？还是待在现在这份虽然不喜欢但很稳定的工作里比较安全吧？你看，过度思考从本质上来说根本不是你的错，它是一种深植于我们基因里的生存机制，它的初衷是为了保护你。但这个过时的保护机制在今天却成了禁锢你灵魂最大的牢笼。而又是什么让某些人的原始人安全系统警报声特别大、特别敏感呢？这就要温柔地去看看我们内心那个受伤的小孩了。如果在你非常非常小的时候，在你还无法用语言表达自己的时候，你对爱、对安全、对连结的需求没有被稳定的满足。比如你哭的时候没有人来抱你，你渴望关注的时候却被忽视，那么在你最底层的潜意识里就会被写入一个核心信念：我是匮乏的，我是不安全的，我需要靠自己去争取才能活下来。于是这个内心深处感到匮乏和不安全的小孩就成了你那套原始人安全系统的最高管理员。他会因为极度害怕再次体验到那种被抛弃、被忽视的痛苦，而死死地抓住所有旧有的、熟悉的，哪怕是痛苦的模式不放手。因为对他而言，已知的痛苦永远比未知的幸福来得更有安全感。这就是为什么你明明知道现在的关系让你痛苦，却不敢离开；明明知道现在的工作让你枯萎，却不敢辞职。因为你内在那个受伤的小孩在拼命地尖叫，待在山洞里，外面有剑齿虎。我们可以把这种状态比喻成一个广播电台。当你的原始人安全系统和内在小孩掌控全局时，你就被锁定在了一个特定的频率上，我们叫它 97.5 匮乏 FM。 在这个电台里，24小时循环播放的都是一些熟悉的歌曲，歌名叫做《我不够好》，人生好难，为什么倒霉的总是我。电台的主持人就是你脑中的那个批判者，他不断地播报着各种让你焦虑和恐惧的新闻，拖延症、完美主义、社交恐惧，这一切都只是你在97.5匮乏 FM 这个频道上会听到的节目而已。而丰盛、喜悦、爱与和平，它们存在于另一个频道，我们叫它111丰盛 FM。 你无法在97.5的频道上听到111频道的音乐，你再怎么努力的在97.5的频道里正面思考，告诉自己我一定能听到丰盛的音乐，也是徒劳的。你唯一要做的不是在旧的频道里挣扎，而是伸出手去转动那个旋钮，切换频道。而那个转动旋钮的动作就是停止思考，开始行动，进入心流。我知道这听起来可能有点抽象，那么让我和你分享一个我自己的故事吧。很多年前，我曾在一家高级百货公司的女鞋部门工作，那时候的我就是一个被牢牢锁定在97.5匮乏 FM 的人。我每天上班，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我要赚钱，我要赚到今天的业绩目标，我要拿到更多的佣金。我会像猎鹰一样盯着每一个走进来的客人，在脑中飞速计算他的穿着、他的气质、
判断他是不是一个优质客户。我会用尽各种话术，只想把最贵的鞋子卖给他。我的笑容是僵硬的，我的赞美是空洞的，我整个人都散发着一种我想从你身上得到些什么的紧绷能量。结果可想而知，我的业绩非常糟糕。客人能感觉到我的不真诚，他们常常逛一圈就走了，留下我一个人站在原地，更加焦虑，也更加怨恨。直到有一天，我实在是厌倦了这种内耗。我站在光洁的地板上，看着来来往往的人群，突然对自己说：去他的业绩吧！今天我不想再得到什么了，我只想好好享受和人说话的感觉。我只想真心诚意地去帮助每一位走进来的女士，找到那双能让她们感觉更自信、更美丽的鞋子，哪怕她最后什么都不买。那个念头就像一道光，照进了我那个黑暗的山洞。奇迹就在那天发生了。当我放下脑中那个关于业绩和佣金的计算器时，我整个人都松弛了下来。我开始真正地看见我的客人。我会真心地赞美一位女士的丝巾很别致，和她聊聊丝巾背后的故事。我会注意到一位母亲眉宇间的疲惫，递上一杯水，让她先坐下来歇歇脚。我不再急着推销，而是像朋友一样倾听他们的需求，分享我的建议。我的焦点从我能从你这里得到什么，转移到了我能为你贡献什么，从思考转移到了临在，从索取转移到了连结。那天我一整天都处于一种奇妙的心流状态，时间过得飞快，我感觉不到疲惫，只有与人连结的喜悦。而当天结束，我整理账单时，我惊讶地发现，我竟然创造了我入职以来最高的单日销售记录。从那天起，我仿佛掌握了那个切换频道的秘密。我不再追逐金钱，金钱却开始追逐我。我不再渴望被看见，却得到了所有同事和客人的喜爱与尊重。这就是从获取到享受的奇迹。这就是当你校准到111丰盛 FM 时，宇宙为你谱写的交响乐。我的经历只是一个小小的证明，但如果有人把这个原则推到极致，又会发生什么呢？接下来这个故事将会彻底颠覆你对拥有与丰盛的全部理解。有一位非常成功的企业家，名叫 Alex Baker。在30岁出头的时候，他就已经拥有了世俗意义上的一切。他有多处豪宅，车库里停满了兰博基尼和各种昂贵的跑车。他同时经营着好几家公司，每天有无数的会议要开，有数不清的邮件要回。他活成了所有人梦想中的样子，但他却感觉自己活在一个黄金牢笼里。请你想象一下那个画面，巨大的豪宅里回荡着空虚的寂静，成堆的跑车钥匙像一堆冰冷的废铁，提醒着他自己有多成功，却带不来一丝真正的喜悦。他的行事历被各种他根本不感兴趣的会议填满，像一场永不结束的噪音，让他听不见自己内心的声音。他拥有的越多，就感觉自己越贫瘠。他被他所拥有的东西牢牢地困住了。直到有一天晚上，他做了一个让所有人都觉得他疯了的决定。他决定卖掉一切，不是一部分，是全部。他卖掉了所有的豪宅，所有的兰博基尼，清空了所有银行的存款，然后只带着一个背包搬进了一间几乎空无一物的公寓里。他从一个物质的极繁主义者变成了一个彻底的极简主义者。他刻意地为自己的人生创造了一个巨大的真空。
当他坐在那间空荡荡的公寓地板上时，他感受到了什么？不是失落，不是恐惧，而是一种前所未有的宽广、宁静与清晰。在过往那种混乱的生活中，他的精力被无数琐碎的事物耗散。他有10个想打，每个只能投入10% 的精力。而现在，在这片刻意创造的空里，他的天才终于有了呼吸的空间。他可以100%地专注于他真正热爱的那一件事上。他不再需要用物质来证明自己，他所有的能量都回归到了创造本身。结果是什么？几年后，他将自己在那间空公寓里倾注了全部心力创办的新公司，以超过1亿美金的价格成功出售。从拥有一切到一无所有，再到拥有真正的他自己定义的丰盛。Alex Baker 的故事是对想得越少，得到越多这个悖论最极致、最震撼的演绎。他告诉我们，真正的丰盛从来不是关于你拥有多少，而是关于你放下了多少不必要的负担。有时候，清空才是得到的最快路径。这故事太震撼了，对吧？但它也让我回想起自己曾经为了控制结果，做过多么荒谬可笑的事情。那还是在百货公司卖鞋的时候。有一段时间，我迷上了一种说法，大概是关于什么风水和能量方位的。书上说，在一个空间里，总有一个属于你的力量位置，只要你站在那里，你就能掌握全局，心想事成。我对照着书，拿着指南针，在我那个小小的专柜里，煞有介事地找到了属于我的力量方位。不幸的是，它在一个非常别扭的角落里，但当时的我对此深信不疑。于是接下来的几天就上演了非常滑稽的一幕。当客人进来时，我会先从我的力量方位里用一种自以为充满魅力的眼神锁定他，然后当我需要去仓库拿鞋的时候，我会用一种极其不正常的螃蟹一样的横向脚步，确保自己尽可能时间地留在那个方位上。当我蹲下来为客人试鞋时，我甚至会努力把我的上半身拧向那个力量方位，摆出一个连瑜伽大师都会觉得高难度的姿势。我现在回想起来都忍不住想笑，我当时看起来一定像个行为怪异的傻瓜。客人看着我别扭的动作，脸上都露出了困惑又想笑的表情。那几天我的业绩当然是一落千丈。那个滑稽的经历在当时让我非常挫败，但今天回看，它却成了我人生中最宝贵的开悟时刻之一。它让我如此清晰地看到，当我们拼命想要思考、想要控制的时候，我们会变得多么不自然，多么紧绷，多么愚蠢。真正的力量从来不在那些外在的神秘的秘诀或方位，真正的力量就在于你全然临在于当下的那一刻，在于你放下所有思考，用一颗真诚的心去与眼前这个人、这件事发生最真实的连结。所以，亲爱的，讲到这里，我想为我们今天的旅程做一个总结。你无法用思考把自己想出匮乏的泥潭，你也无法用思考把自己想进丰盛的天堂，因为你生来就在丰盛的天堂里。丰盛是你的出场设定，匮乏只是你后天被安装的一套不断发出警报的过时的软体。你唯一要做的就是放下那个喋喋不休的思考，然后开始去做点什么。去行动是关掉原始人安全系统警报声的唯一方式，因为当你开始行动，你的系统会收到一个新的信号。哦，原来剑齿虎没有出现，这个未知是安全的。每一次微小的行动都是在为你大脑的旧系统安装一个新的补丁。那么从哪里开始呢？就从那件你一想到心里就会涌起一丝喜悦的小事开始。
可能是在阳台上种一盆薄荷，可能是重新拿起画笔，可能是去学一支舞，可能是给一个很久没联系的朋友打电话。不需要去思考它有什么用，能不能赚钱。你去做它，仅仅因为它让你感觉活着。当你开始投入的去做一件让你忘记时间的事时，你就进入了心流，你就从97.5匮乏 FM 切换到了111丰盛 FM， 而魔法就会在你踏入未知的那一刻自动发生。最后，我想邀请你重新定义你自己的丰盛。它不必是豪宅跑车，对此刻的你来说，丰盛可能是一整的下午不被打扰的阅读时光，可能是一段没有猜忌和控制的亲密关系，可能是敢于说不的勇气，可能是终于能睡个好觉的内在安宁。那么，丰盛对你来说究竟意味着什么呢？是时间的自由，是深刻的连结，还是一种内在的平静？在留言区告诉我你的定义吧。如果你感觉这支影片触动了你，请务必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会在这里持续分享更多能支持你灵魂成长的内容。像这样深入探讨意识的内容很珍贵，我建议你先收藏起来，当你感觉卡住的时候，可以回来重温，它会像一位老朋友一样提醒你回家的路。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